看热带低气压加上西南气流相顶来影响，是甲中南部上一个真热力。先来看高雄，连滚啊降落大雨，高雄的大树区24小时累积的雨量将近210毫米。当地通岭路的山坡地，这个土石甲树桩规个放落来，有一户民体一家口啊。六个公孙仔三地人，伫半暝来惊精神，即厝主带着一家伙仔大细透暝来逃命。事后讲到当时的这个情形，还佫会带哦。讲好你家在有做挡土墙，也若无效果是不堪设想。今仔日哦，冲落啊，规拢放落啊。半暝透风兼落雨，下一秒，今日去一定系，这不是地震，是山坡地土石啊，因为雨水关系放落来，拢总有拾到。出大声，你砰一下，一声出大声，才四五秒的时间尔，迄落啊，一下就落来啊。高雄连日大雨造成土石及树木通通滑落，波及一旁民宅。在高雄大洲区通岭路的公孙啊三代，听到风一个一声，两个人拢惊精神，赶紧冲出来看。水电啊，佮挂农区嘛，拢已经歹去啊、暗去啊，迄嘛，唔知要安怎。想起了当时进行这个处置，还佫会惊，因为伫遮住二三十栋啊，头一摆拄到这款严重的灾情，加在有挡土墙、挡条的厝无啥要紧，要佮水管啦、拢屋顶的物件拢歹去啊，损失一时无多估计。看来安尼危险，阮就赶紧开啊，生理住伫亲戚遐啊。都惊讲会有危险，所以讲最近先暂时住伫亲戚因家，再去才转来开店做生意。因为这主要是上面的山坡那边呢，也是属于私人的土地呀、啊。那我们会把这个澄清单呢转到水利局的水土保持科。今麦出租金马公相关的单位会使赶紧去处理，经营一个舒适又个安全的家园，卖讲好因